有想过为什么有人看房子可以看了10年，然后他都不买吗？就一直看，然后一直不买这样。先说结论，心魔，心魔啊，他但凡他有认真稍微试算一下，做个功课，他就会买。嗨，我是买房阿元，订阅买房阿元，我先祝你老了有房也有钱。我们在上一支影片聊了为什么20年的中古屋比新屋好？那你还没看的话，可以看一下。今天我跟你讨论另一个问题怎么找到适合你的房子？我这个频道开一段时间了还是会有人来问我说要怎么买房子，所以今天我干脆拍一集来讲。那其实要买房子看的就只有预算跟预算很多人买房子会卡住的事情，就归根结底预算不够那变成你要往下买啊，然后跟家人吵架跟另一半吵架，另一半不喜欢等等就都是这样来的那预算不够，基本就是2招，你要么去存，你要么去省。存钱我们就不说了，该怎么存就怎么存很多 YouTuber 也都教很多那种具体的存钱方法都可以用，你就去看看练习看看。那我还是会把重点放在省这个省啊，讲的不是省钱的省啊，而是你要考虑清楚你的需求，到底哪一个是必须的，哪一个是加分项可有可无像是自产那我们这一票人都比较喜欢买电梯3房。可是如果今天真的有个年轻人他要自住，公寓5楼健身公寓这个不行吗？这还不是这个多少人在住啊？住公寓5楼所以虽然没有电梯，每天爬上爬下比较辛苦，可是面对现实啊，你预算就是有限啊。台湾受薪阶级存钱你再怎么存，也不可能一年去存到100-200万。你要存到100-200万，你自己看你所得税会变成什么样子，所以还不如你转个念，把预算往下修正那先解决了住的需求再说，把房子给买下来再说所以你要知道哪个是你看中的点我会建议你就把你需求写下来。如果你跟你另一半的话要结婚，或是你的老婆，或是你再婚了都可以你就写下来，那一个一个认真讨论那列出最重要的5个点，再依序排列就可以了。像我自己我自己的需求就是交通要方便，附近吃的要多宵夜那要有电梯，要有车位然后空间要够大那这是因为我要接长辈来住就我爸妈了所以空间要够大不然的话我自己住得很差，我没有关系呢那你再依照这些需求去看哪些房子是你可以选的，你买得起的，而不是在那边想说哇哪边的电梯3房哇这家看起来很厉害哇它迎宾车道，这叫瞎看你自己的需求清楚，你才知道你可以买到什么房子，从这里面去挑就可以了。那如果你看一看之后发现就没有符合你需求的房子，回到前面的方法，你要么存，要么省。看你是要继续存钱把头期款弄得更高，还是你要删需求那我是建议你删需求啦，我们务实嘛因为删需求这个5分钟做完了，那存钱又要再等2年，等2年你就往上爬了房价了对，所以我之前看那个 YouTube 影片有的人他为了要圆自己买房的梦，他愿意下班之后每天去跑Uber，然后一天睡不到6个小时那现在房贷也还一半了。对啊有这个决心，这当然他就会有房子就可以用存的但是你要知道对投资客来说没有什么适不适合的问题。我们之前拍过一支影片在讲为什么你喜欢的房子都被投资客抢走了，你还没看的话可以看一下简单的说先说结论就是投资客买房子就看投报率而已啦，什么暗厅什么格局什么坐向朝南朝北朝东朝西，这个不会考虑啦他就看租金跟出租的速度。我知道你在买自住的时候会有很多幻想梦幻泡，我也经历过我自己也知道梦幻泡泡。但我所看到的就是真的人因为想太多了，想要一步到位想得太好了，然后就一直买不到房子，就没办法再买房子了，因为他以前就看过这个社区同一户，那时候只有850，现在都已经要1300，你叫他怎么买嘛？这跨不过去的啦那你就是平常有时间你就逛逛591，然后假日有空就去看看房子那不然你要怎么去往买房子多跨一步真的有那种物美价廉的房子
你怎么会觉得你自己天生神力、运气爆棚，你抢得过那个天天都在看房子，而且他甚至10万块的支票啊，本票就直接压在中介店店长的抽屉，然后说啊，你有看到的话，你先帮我下握哦，你觉得可以，你先帮我下握。人家是这样在抢房子的呢，我们不是啊哦，所以就是这样哦。那你就尽量去看哦。那买房子这次以现在的房价来讲，大概都只能做到所谓的不满意可接受哦，不满意可接受，就这样哦。讲完了，我们整理一下，今天我们聊如何找到适合你的房子。太多人了啦，买不到房子就是预算啦，你有无限的预算，你还怕挑不到什么美好的房子吗？不然你自己去盖，对不对？那就是痛苦的根源，就是明明知道自己预算不够，又没有办法降低自己的标准，那最后就是看了几十年的房子，眼睁睁的看着这个房子越来越上去，就没办法买了。我就说哇，我以前看这个才多少，现在怎么变多少？屋龄还更老呢，我为什么要买？嘿，弄丢，都有道理，所以你没有房子啊，那像我们啊，就可以的话就买啦，不满意可接受，就这样把人生的房子买下来，做你人生的防御，不要到时候真的都用租的，租了一辈子，然后老了去睡公园，最后发现公园已经挤满了人，这样，我会先建议你先确定你的购物的需求，就你头期款多少，跟未来你就留个20-30万来准备整理或买家电，然后按照你的预算列出你的5个需求，然后按照你的预算由后往前删，只留下最重要的需求，可以的话就要买了就是这样。现实就是预算不足，那想要的都有，就是都没有投资客怎么不太管这些？他们看投报率啊。他们又不是自己要住啊，他们就是看投报率啊，所以房子就会被这些人先买走。那你今天是在自己住想要买房子或想要自产，就手脚要快了，符合最重要的需求就要上了。我前面讲的5个需求是你自己的自住需求，那如果你现在是自产也一样啊，你一样列你自产的5个重要需求啊。第一，投报率；第二，不用第二啦，就是投报率就这样啊。那出现好的东西你就去挑啦，就这样那最后我问你啊，你在买房子的时候，你有没有什么绝对不能放弃的坚持？欢迎底下留言跟大家分享，我也想了解看看那现在市场大家在买房子的时候，他的需求是怎么样？像我就有听过，就是他一定要买家1房那因为他要养宠物，宠物就会养在那个地方。好，这是一个需求那像我也听过说，他就只挑夹层就只挑夹层屋啊，上去你到床那边的时候，那个站不起来的那因为他什么东西什么需求这样都可以啦那你的需求是什么？欢迎底下留言跟大家分享，越奇葩越好讲八卦讲八卦。对啊，投资客这种生物真的是就真的就看投报率，然后跟他整理起来会不会交易上有没有什么问题？交易的问题就是说这个为什么欠钱被人家设定来设定去都要3胎了之类的好不好处理？如果交易没有问题，投报率也 OK。就会买啦，然后顶多去看了解一下屋况，我就说这个漏水避海大概要花掉多少钱整理，会不会影响到总投报率？不会的话就买，对，就这样，没有办法说大家都住在自己想要梦想中的房子，真的没有办法为什么房价太高了？你说那自产我去买到一个很奇怪的手枪房行不行？就那个格局很怪异，你进门还要过一个走道这样，手枪房那不是会导致日后不好卖吗？会。可是你当时在买手枪房，你已经买便宜了，你知道人家那种四四方方国泰格局，就是比你手枪房要贵很多，所以你在买手枪房，你已经买便宜了，你到时候在卖的时候，你也是卖相对便宜所以这两边的涨幅是一样的对啊，务实，不要贪不要因为一步到位，真的买不起房子了，除非你是富二代你一出生嘴巴就咬这个东西叫做金汤匙否则的话。就务实一点，5楼健身公寓没有不行啊，那电梯大楼中古的，然后是低楼层面中庭没有不行啊，你会换屋的啦，我跟你讲，就是看我影片就知道，重复好几次了，就是平均12年会换屋一次，你自己回想，你小时候是不是也是这样？平均12年就会去做一次搬家，所以这个都是暂时的栖身之地而已那你还在那边高楼层有景观，你干嘛？你不会死在里面，我跟你讲那所以就这段时间住的工作生活顺利开心就好了，就要可以买了，负担得起就先上再说了。
好，然后之后就把房子交棒给下一个你年轻时候的样子，就这样啊，就这样啊。每个人的人生都是不一样的，但是阶段性都是相似的。你要小换大了，他没有啊，他在出社会第一间啊，那你就卖给他，不是就一样不用帮他们着想，因为政府会帮他们着想。原因是以前没有新青安啊，后来有了800万，现在因为房价高涨了，政府也在照顾大家就变成1000万，然后5年宽限，然后40年房贷。高房价自然会有高房价的解决办法，政府也有在做事的那我们就是做我们该做，控制我们能控制的然后务实去买房子，才不会那边看了10年，一间都买不下去。最后你会变成什么？你就2条路，第一个等继承我就等继承啊。继承问题我也跟你讲过了，现在人均余命很长所以你真的等到继承，你60几岁了，然后那个屋龄40几年了，要花大钱去翻修一翻你有没有翻修的钱？200万翻修钱，你到时候你就拿不出来，因为你一辈子租房子这很辛苦的啦，真的不要有机会买房子就会买房子，对。那第二种就遁入魔道了，你就会变成居住正义大侠。我跟你讲，居住正义房价太高居住正义喊到最后，你的房子在哪里？最经典的案例啊，那个无壳蜗牛，高房价不是我们这个时代的事情而已呢，以前就发生过啦，无壳蜗牛运动，对不对？什么露宿凯道还是什么？那个无壳蜗牛运动的发起人自己还不是在买房子？你这个首领你怎么背叛我们？你不是居住正义大侠中的大侠吗？结果你去买房子，就这样啊！务实。台湾人有多爱买房子，我想不需要我来说明了最后我分享一下我的一些心得给你了，因为太多人私讯问了，那干脆拍成影片。先说结论买房置产是为了老了有房也有钱，不是为了短期炒作现在短期炒作赚不到什么钱你不要搞错了。那置产就是来配合政府的社会住宅政策，你就做个好房东，一直出租合法报税我的心得第一个，不要爱上你要用来置产的房子，你是要自产不是要买来当传家宝的只要整洁干净好出租，整理到出租给人家问心无愧，这样就可以了。重点是好出租不是你喜欢好出租的房子比自己喜欢要重要太多了。第二点，不要用自住的眼光来挑选你要出租的房子就你是要出租你不是要自己住所以什么高楼层啊有景观啊，其实这种条件是很好，但它没办法让你的租金多收1万块2万块租金租的是行情跟你房子的总价没什么关系那3房平车就是3房平车的租金行情，2房没车位就是2房没车位的租金行情，所以你打定主意你是要自产，那你更好的选择是你看中一个社区，那个社区里面的什么低楼层啊、面中庭啊这种房子，因为同个社区高楼层同样的房型你跟它租金差不到3000块，可是你买的总价可以便宜个100万以上那投报自然会高人家很多嘛，自产就是选这个才比较合理。等一下，你是不是想要反驳我？好，那你就去挑高楼层有景观，那总价比人家买超过贵100万，然后跟低楼层面中庭的包租公收其实差不多的租金都可以你爽就好。第三点，非常具有潜力的房子往往都很反直觉可是那个才是好东西。也就是说，好的自产物件就中古电梯大楼那个室内又脏又乱，漏水壁癌直接起来其实这种我们最喜欢了，反正总归都是要花钱整理的嘛不如屋主你就不要整理，你就卖我便宜，让我们自己整理就好了真的我们认为的好东西其实带你去看你都不敢买我们看到广告里面写什么全新整理，这个就兴趣就少了80%，这个要讲不完总之就是说，自产物件它其实都是反直觉的，它的卖相都不好就是因为它卖相不好，因为它烂，所以它总价才低，它总价低，投报才高那新手很容易不小心去买到那种贵松松的漂亮房子，那变成说它有涨没错啦，可是它涨的空间也不大那老鸟大概都买好地段没整理的烂房子，什么屋龄20几年然后漏水又壁癌就 OK 这个没办法训练这是心魔你只能够自己真枪实弹去练习几次你就会懂了，就跟我当初一样那像我们现在看到屋况不够烂，我会觉得很可惜你要自产，你就是要总价低嘛。同一个社区里面总价低的房子往往都是那没整理条件不好什么低楼层、面中庭
哦，那自住客门一打开，它乱糟糟的，他就摇摇头不喜欢。可是自产客哦，杀杀价就买下来，再花几十万整理到 IKEA 风哦，该换的都换，到整理到问心无愧，然后长期出租，其实它投报率更好哦。这个就是我说适合自产的房子哦，它乍看之下它都很反直觉哦。以上我的赖最常被问就这3点哦，所以就第一个不要爱上你是要用来自产的房子，第二个不要用自住的眼光来挑房子哦，第三个适合自产的房子它都很反直觉哦。最后我看好高雄啊，你看我影片那么久，你也知道哦，高雄超棒，高雄不止台积电，未来的影片我也会陆陆续续介绍各项重大建设。自产高雄就找台湾房屋美术之星店，因为我跟店长配合超久了哦，那非常的尽心负责。那他们也有长期合作的装潢、整理、出租哦，反正自产高雄我就推荐台湾房屋美术之星店。现在就加他们的 LINE 哦，买房阿元观众专用 LINE， 小老鼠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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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小老鼠5个 go 哦，请助理立刻丢几个适合自产的房子给你看。记得哦，炒房不好，不要炒房，长期自产出租，配合政府的社会住宅政策，做个好房东。因为买房阿元自产高雄，我先祝你老了有房也有钱。